修宪委员会前天举行了公听会，民进党以国民党拒绝出席议程为由，喊出修宪不该让一党背锅，要放宽修宪的门槛呐、啊。好，现在民进党是有人数的优势，什么议题都敢碾压过关。如果连修宪门槛都要降低的话，那会不会有一天一觉醒来，我们国号已经被改掉了呢？宪法是国家的根本大法，那么现在两岸关系又比较紧张，贸然降低修宪门槛，是不是一个危险的信号呢？我们要请教一下立文了，这么重大的议题，难道民进党不应该找在野党一起来召开一个修宪国事会议吗？因为在野党不参加，他也没办法修修宪门槛，他什么都修不成。所以民进党讲这个话，就是摆明了，就是他根本不 care 修宪过得了过不了嘛，这不就一照妖镜一照就照出来了吗？他有在乎这个修宪会不会成功吗？他如果在乎这个修宪会不会成功，你就要像当年李登辉一样。李登辉是怎么找民进党协商的？是怎么找民进党讨论的？而且当年的李登辉主政的国民党，那才叫做人家才是真的，你整个台湾几乎都是他的嘛。民进党那时候很小嘛，那人家都愿意这样子，就是真的谦卑的跟民进党谈判。那你现在民进党主政了以后，你对在野党是什么态度？什么叫做在野党不听话？我就把修宪门槛降低，你去降降看，你怎么降？你怎么降？你降不了啊！你修宪就在打假球嘛，哪里有说连在野党都要听你民进党的话？那在野党就废掉算了，国会就废掉算了、啊，就听你民进党一党就好了嘛。所以，当你连修宪需要朝野高度共识的这种议题，民进党都这么的傲慢，他哪里有什么诚意？哪里有什么民主素养？全部通通都是假的。我国民党为什么要陪他玩啊？莫名其妙。你把国民党当塑胶，你不把国民党当回事，我为什么要陪你玩？我当然不陪你玩啊，我要当你的橡皮图章吗？笑死人了。所以你今天民进党这个真面目就已经全部通通都露馅了嘛。你的修宪就是打假球，也不用在那边演了。那你今天这部宪法，什么叫做修宪门槛降低？你随便爱修就要怎么修就怎么修吗？那你这部宪法怎么可能会有人民高度的认同跟高度的共识呢？修宪法又不是修你家牛仔裤，爱怎么修就怎么修，胖的时候就修宽一点，瘦的时候就修窄一点。哎，宪法是根本大法，你有听过美国哪一天到晚在修宪吗？美国大选出多少篓子，出多少问题，你有听到美国在修宪吗？这是宪法哎，所以这个民进党不但是民主宪政的素养很差，而且连一点最基本的民主风度都没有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